你这个孩子呢，这个月呢都跑医院3、4次了，4次来呢都是咳嗽，而且比上次呢还要瘦。他老是这样反反复复呢呼吸道感染呢，身体会越来越差。我教你一个很简单的小妙招，就是拿呢平常我们经常用的蜂蜜，哪一款蜂蜜呢都行，只要是合格的，直接喝蜂蜜，或者呢用温水呢兑成1:1的蜂蜜水。如果睡前咳嗽厉害，可以睡前用1次；如果一整天呢都咳嗽厉害呢，一天最多可以用2次。蜂蜜中还有大量的果糖和葡萄糖，这些糖呢是能够引起呢唾液和呼吸道粘液大量分泌的，相当于呢给呼吸道呢附上了一层保护膜，咳嗽自然也就可以得到缓解了。